各位，欢迎来到这里说事儿。今天我们来继续聊一聊印度要建高铁这件事儿。很多人都说印度这次跟日本合作建高铁完全是坑了日本一把。大家都说由于印度和中国的地缘关系印度是绝不可能采用中国高铁的。可是为了从日本身上捞到更多油水，印度几次三番的拉中国高铁入局。拉中国高铁入局其实就是增加了一个谈判的筹码，好跟日本讲说，你看没看到中国高铁又便宜又快又好，我们有可能不选择你，我选择他呀。所以拉着中国去谈，生生把日本的造价砍了下来。最后达成的方案，日本提供长达50年的极低息贷款。很多人都说日本这把是着实被印度坑了一把。其实我要跟大家讲，财务上还好计算。日本有可能被坑的远远不止财务这件事儿，至少有2个重大方面有可能让日本陷入到印度高铁的陷阱中去。首先第一就是安全和信誉问题。众所周知日本新干线开发出来几十年没有出现过重大事故，所以安全是新干线最大的卖点。可是在印度建高铁可就完全不是那回事了。首先日本和印度的地理条件相差就巨大，印度可是个热带亚热带国家，温度湿度完全和日本国内不相同。咱们知道高铁上有很多比较精密的科学设备，这些设备对温度湿度地理条件的要求还是比较高的。其实这些还好说，更关键的是建设者的素质。咱们知道新干线在日本国内施工，日本人的建筑品质咱们还是认可的。中国高铁走出去施工，很多都是中国的施工队出去。中国现在是基建强国，中国工人的实力咱们也信服。可问题在于，日本到印度去修建高铁，可能派日本人去吗？可能雇中国人去吗？都不可能，只有可能在印度当地招工建设。印度人的施工水平那就可不太敢恭维喽。咱们知道这些年来印度军队最出名的就是掉飞机、沉船、撞坦克。大家想一想连军工系统这么精密的系统都经常出问题，高铁这种民用系统让印度人去建，有没有可能出现重大的安全隐患呢？我看很有可能。而一旦出现了安全隐患，国际社会可未必完全把责任推给印度人。大家可能就说了，哎呦，是不是日本新干线有问题那么日本还指着新干线扑到全球去呢？那么在印度修建高铁对它的声誉和安全一定会产生很大的影响。另一个问题呢，就是很有可能出现的财务危机。我们上期节目说了日本新干线目前在全球范围之内只输出到了一个地区，那就是我国的台湾地区。咱们也知道我国台湾地区的人均收入那至少是印度人均的10倍以上。可即便是这样，台湾的高铁目前是亏损的。台湾这么高的收入，这么富裕的人群都养不出一条高铁来，大家可以想象吗？你让印度这么低的收入的人怎么样去覆盖一条高铁的成本？我想都不用经过太严格的数理推算，我们都可以断定，当印度这条高铁修建完成的几十年之内，它都会处于一个入不敷出的状态。到那个时候，不要说对日本的借款本金和利息还不清，那条高铁每天的收入能不能维持这条高铁正常的运转和开支都是一个问号。所以现在印度的很多反对党都说，印度现在修高铁简直就是另一场的废超运动，完全是执政党好大喜功、不问民情的结果。而一旦这条高铁出现重大亏损，经营不下去，国际社会会怎么理解？大家就会说，经营不下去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新干线太贵了呀。新干线不像中国高铁那么物美价廉，适合广大发展中国家的人民呢。所以到那个时候，我想日本要背负的不光是钱儿收不回来的状态，更是其他地方抛弃新干线的情况。所以我们就在这儿坐等着看日本要被印度坑到什么时候吧。10年的极低息贷款，很多人都说日本这把是着实被印度坑了一把。其实我要跟大家讲，财务上还好计算，日本有可能被坑的远远不止财务这件事儿，至少有2个重大方面有可能让日本陷入到印度高铁的陷阱中去。首先第一就是安全和信誉问题。众所周知
日本新干线开发出来几十年，没有出现过重大事故，所以安全是新干线最大的卖点。可是，在印度建高铁可就完全不是那回事了。首先，日本和印度的地理条件相差就巨大。印度可是个热带亚热带国家，温度、湿度完全和日本国内不相同。咱们知道，高铁上有很多比较精密的科学设备，这些设备对温度、湿度、地理条件的要求还是比较高的。其实这些还好说，更关键的是建设者的素质。咱们知道，新干线在日本国内施工，日本人的建筑品质咱们还是认可的。中国高铁走出去施工，很多都是中国的施工队出去。中国现在是基建强国，中国工人的实力咱们也信服。可问题在于，日本到印度去修建高铁，可能派日本人去吗？可能雇中国人去吗？都不可能，只有可能在印度当地招工建设。印度人的施工水平，那就可不太敢恭维喽。咱们知道啊，这些年来，印度军队最出名的就是调。各位，欢迎来到这里说事儿。今天我们来继续聊一聊印度要建高铁这件事儿。很多人都说啊，印度这次跟日本合作建高铁啊，完全是坑了日本一把。大家都说啊，由于印度和中国的地缘关系啊，印度是绝不可能采用中国高铁的。可是为了从日本身上捞到更多油水，印度几次三番的拉中国高铁入局。拉中国高铁入局啊，其实就是增加了一个谈判的筹码，好跟日本讲说，你看没看到中国高铁又便宜又快又好，我们有可能不选择你，我选择他呀。所以啊，拉着中国去谈，生生把日本的造价砍了下来。最后达成的方案，日本提供长达5飞机沉船装坦克。大家想一想啊，连军工系统这么精密的系统都经常出问题，高铁这种民用系统让印度人去建，有没有可能出现重大的安全隐患呢？我看很有可能。而一旦出现了安全隐患，国际社会可未必完全把责任推给印度人。大家可能就说了，哎呦，是不是日本新干线有问题啊？那么日本还指着新干线扑到全球去呢？那么在印度修建高铁，对它的声誉和安全一定会产生很大的影响。另一个问题呢，就是很有可能出现的财务危机。我们上期节目说了啊，日本新干线目前在全球范围之内啊，只输出到了一个地区，那就是我国的台湾地区。咱们也知道啊，我国台湾地区的人均收入，那至少是印度人均的10倍以上。可即便是这样，台湾的高铁目前是亏损的。台湾这么高的收入，这么富裕的人群，都养不出一条高铁来。大家可以想象吗？你让印度这么低的收入的人，怎么样去覆盖一条高铁的成本？我想都不用经过太严格的数理推算，我们都可以断定，当印度这条高铁修建完成的几十年之内，它都会处于一个入不敷出的状态。到那个时候，不要说对日本的借款本金和利息还不清，那条高铁每天的收入能不